一个专门讨论汽车话题的博客网站说，德国大众汽车公司将会在今后几日宣布将给予购买了该公司汽车的部分美国车主给予现金补偿。较早前被传媒披露并且大量报道的大众汽车公司曾经就他们旗下的汽车在废气排放量信息方面作假，使到这间拥有多年历史世界闻名的汽车品牌受到严重打击。这间专门讨论汽车话题的博客网站又透露，大众汽车公司还将会在明年的2月开始对美国销售的482,000部由柴油发动的汽车当中的第一批进行修理。